部落也有一些年轻的妈妈，她们也有小孩，然后她们也看到我跟3个小孩子都是用母语在对话，在教学。这群家长希望以阿美族语以及阿美族文化来教育自己的孩子。那时候我就邀集这些有小孩的家庭说，从幼儿开始，我们让他在一个全母语的环境当中。小学的时候，我们的语文主要的学习也是部落的故事、阿美语的故事跟文化。我们从这里的环境，太平洋、海岸山脉、秀姑峦溪去认识，这样子的教育是要培养孩子一个自信、自爱，然后独立自主的人。他可以把这样子的爱与自信再去扩展到周遭的世界，用母语唱给孩子听，孩子就可以得到这种大地的滋养。这套绘本其实是对母语来说像个种子，现在对母语的环境来说像冬天一样。那这个种子在冬天在土壤里面温暖滋长，现在它正要发芽。每个人都可以拿这套绘本，用你的母语去讲，让这个母语可以发芽成长。